一个漆黑如墨的夜晚，两个男人鬼鬼祟祟来到码头，正拿着气戈破拆集装箱。集装箱里到底有什么呢？镜头转到了一个车祸现场，女主大漂亮把车开进了施工矿井，男主阿志正准备救人。破开车门，大漂亮闭月羞花的容颜让我们的阿志一瞬间醉了心神，但火烧眉毛的情景容不得半点私人感情。就在阿志拉出大漂亮时，一不小心扯破了大漂亮的裙子，阿志赶紧塞给她一件外套。情况紧急，车身随时都有可能发生危险。就在大漂亮抱怨的时候，汽车下面撑杆断裂，一声尖叫中，车子坠落下去。大漂亮紧紧挂在阿志身上，成功脱险。完成任务后，阿志就上去搭讪，结果女人不仅不感激，还把阿志嘲讽了一顿。阿志马上就卡壳了，但他不在乎，还跟队友炫耀：我衣服还在他那儿，他一准洗干净还给我。不过他只猜对了一半，人家确实来送衣服了，不过是因为有求于他。大漂亮的包包还在矿井的车里，希望阿志帮忙给拿上来，但这里已经封锁，而且矿井多危险不言而喻。大漂亮说里面的东西极其重要，但见求他没用，又翻了脸。阿志一看，这是个什么脑回路的奇葩。集装箱刚被破开，一滩黑水就冲了出来，然后一股隔着屏幕都能闻到的恶臭就扑面而来，里面一片漆黑，什么都看不见。两个人战战兢兢走了进去，说了句但没人应声。随着哥俩的手机闪光灯，我们终于看见了里面的情景，你绝对不想看到第二眼，里面全都是已经腐烂的死人。原来这兄弟俩是负责运送偷渡者赚钱的，这下指定是赔大了。就在离开的时候，一只手却抓住了他的脚踝。这边阿志还是违规帮大漂亮捡回了包。老哥正好奇里面的东西时，大漂亮女儿小美打来了电话。阿志真的服了，这绝对是亲生的，跟他妈简直一个模子里刻的。这边兄弟俩被这人差点吓拉了裤子，不过好在还有一个幸存者。就在第二天交货的时候，这人趁着警车巡逻的间隙跳车逃进了附近的小区，而那小区正是大漂亮家。此时兄弟俩中的弟弟因为不舒服去了诊所，他连连咳嗽，已经出现了流感的症状，但医生只给他开了感冒药。他不停地咳嗽，很快这个诊所就被病毒覆盖，不同职业的人群就这么带着病毒离开，然后病毒开始像洪水般泛滥开来。夜里正在家里陪女儿的大漂亮接到了医院的电话，医院拷贝了患者的手机，发现了集装箱的秘密。大漂亮不排除流感的可能，认为需要紧急处理，但哥哥听了却装傻充愣，冲进 ICU 大闹，还把医生的防护罩打掉。那个医生一看口罩掉了，瞬间吓得崩溃。流感的传染性可想而知。小美来的车库喂流浪猫，因为她实在太喜欢小猫了，但妈妈不让养，所以只能偷点食物来喂它们。而那个偷渡者就藏在这里。因为找猫心切的小美没注意到背后的车辆，为了救小美，她不得不冲了出来。但她也感觉到了自己的情况，频频示意道谢的小美不要靠近自己，可她实在是太饿了，最后还是接受了小美本来喂猫的面包。两人用蹩脚的英语交流，得知了偷渡者叫孟赛。小美让她想起了家乡的妹妹。医院里的医生就患者的情况分成了意见不同的两队。大漂亮说这是之前越南发生的超强流感，教授认为流感很可能在集装箱里发生了变异，而另外一群医生认为小题大做，拿一张照片就吓唬大家。就在他反驳说一个患者能说明什么的时候，急促的通报传来，而大街上的情况更糟，传播速度堪比丧尸狂潮。大会议室里看着被处理的集装箱也争议不断。医生方面已经确认这是变异的 H5N1 病毒，具备人传人的传染性，而且几乎没有潜伏期。
患者会在36小时内死亡，这是大疫情的前兆，必须采取紧急封城处理，不然会在全国范围内泛滥。而这换来的却是一张张小题大做的笑脸。此时的医院里已经完全失控，连医生也被感染，而那一张张笑脸全都是跑上天台准备逃命。此时已经进行了封城，而宦官们为了保住自己的乌纱帽，什么不负责任的话都从嘴里跑出来。超市里听到广播后也全都失控，病毒瞬间如同决堤的洪水席卷开来。此时不得不采取强硬措施，随着宦官的讲话，武装人员开始介入。医院已经从手机视频中发现了孟赛，而他作为唯一的幸存者，体内一定拥有抗体。但此时小美却出现了感染症状，为此没能登上教授安排的最后一程飞机，而大批的人群被聚集在一起进行隔离。专家给出的隔离建议是，先通过外表特征红斑进行初次隔离，然后再通过 PCR 进行2次检查，从而分离出病毒患者。教授提出的质疑，面对强大的传染性病毒，聚集人群首先就成了一个极端手段，但这在那些人眼里俨然不过是一个数字，起码能拯救50%的人。教授最后只能愤然离席。此时大漂亮带着女儿也被赶进了隔离群，在这里就像是检查一般，所有人都拖成假日沙滩等待检查。而此时大漂亮发现女儿耳根出现了红斑，不过好在有人闹事，大漂亮成功让女儿逃过检查。而面对担心他们追过来的阿志，为了不让女儿传染给他，只能冷言冷语地回绝了他。与此同时，感染者区域的孟赛被发现，孟赛身上很有可能有抗体，这样就能研究出疫苗。大漂亮接到消息，正打算带着女儿前去，但此时一帮人却赶来这边，说2066已经被感染，大漂亮就是2066。痴情的阿志毫不犹豫地跟大漂亮换了号码，为了保护唯一的抗体幸存者，需要等孟赛的测试完成后才能进行试验。但女儿的情况已经刻不容缓，醒过来的孟赛看到小美后，毫不犹豫捐出了自己的血。阿志被驱逐进入感染区后，也终于看到了感染者的处理方案。眼前触目惊心的场景，恐怕阎王见了也要发怵。死者都被打包成粽子，投放在体育馆中央。这里被挖出了数十米的深坑，里面数不尽的尸体正在被焚烧。不得不承认，韩国真是什么都敢拍。而研究出抗体的大漂亮却不见了女儿，因为也已经被驱赶到了隔离区。好在接到消息的阿志冲了进去，找回了小美。此时小美的状况已经开始好转，体内的抗体起作用了。而此时大漂亮这边发生了为了保护抗体，孟赛被带走，但人们拦住了撤离的车辆，孟赛被复仇的红衣哥连捅数刀不治身亡。此时大街上已经完全乱作一团。就在大会议室里唇枪舌战的时候，群众第2次冲上街头，而小美也被冲散到了队伍中。此时美方代表坚决执行，一旦越过警戒线就立刻。大漂亮看到女儿后毫不犹豫冲了过去，但小美此时已经越过警戒线，子弹呼啸而过，大漂亮挡下了子弹，小美就站在妈妈面前张开双臂哭喊着。一声声祈求不仅撕扯着在场所有人的心，同时也让大会议室里的宦官感到羞愧。看着韩国的希望屹立于此，群众再也无法抑制，他们无惧死亡，用人墙挡在母子面前。压抑了整部电影的老头也终于为韩国的希望挺直了腰杆，他力排众议，取消了所有行动。随着老头救援的广播，电影也走向了尾声。小美带着抗体被送上了救护车，阿志也终于俘获了大漂亮的心。真正感动人心的不是宏大的场面、昂贵的道具、帅气亮丽的演员，而是透过影片传达出世间最真挚的情感。